中国始终以最严格制度、最严密法治保护海洋。先后三次修正和一次修订《海洋环境保护法》，致修订七部行政法规、十余部部门规章，形成有力的法治保障，始终坚持监管从严、执法从严，累计排查出陆海的排污口5.3万多个，完成整治1.6万余个，坚持开展绿盾、碧海专项监管执法行动，实施三轮中央环保督查。这个期间呢，也发现并督促整改了涉海的突出问题200余项。经过不懈的坚持，大家能够感受到近几年海水更清了，海滩更静了，海鸟更多了，滨海的湿地也更美了。海洋生态环境的持续改善，其实也是我们中国生态环境保护发生历史性、转折性、全局性变化的生动写照和有力实证。